心地普及，社会学习，社区服务，走游地图，科技新闻，社会动态，精彩生活多爱点，欢迎收听生活爱点。嗨，听众朋友大家好，这是生活爱点，我是可乐，我是季志颖，我又来啊。礼拜五会出现。是啊，啊，今仔日要讲的话题，还是介绍的物件，刚才顶届嘛有介绍过吼。顶届哦，应该无伫咱广播节目加拍客内底来做介绍。哦，是哦。咱爱点网的频道都成立的是伫 YouTube 的第一支影片，要去当个录，就讲你安怎用你的 Google 账号去成立 YouTube 频道。哦，要去当阵啊吼，手机啊也未介普遍，佮介少人伫使用。你的意思是讲，足久足久以前进前安尼？五当前。五当哦，所以咱爱点忙啊，我来成立五当啊。嗯哼哼，迄当阵手机啊也未安尼流行，敢毋是？还是讲伊个迄什么2G 啊、3G？ 应该讲第五个所在伊个普及率阁无遐尼高。对啊，若是要看 YouTube， 以前嘛是用电脑的。对啊，一般人若是拢习惯用电脑伫看，虽然讲手机啊闹伫看，但是安怎你知道？人要建立频道啦，要上传的影片，还是习惯用电脑来使用。因为咱电脑的荧幕看起来较大，对啊，手机啊伤细啊。是啊，你若要操作阁较困难。对，因为伤细啊，看拢无。过去当阵。大人手机啊，来较比较使用。可是讲你手机要 YouTube 这个应用程式，但是你呢无啥会晓用，反正我是看尔啦。果你要用伊来做迄你个的频道的建立加管理，一般的人较少安尼。因为用手机啊，你要做编辑设定，还是讲要做啥物工课啊，吼，较困难。对啊，因进前咱介济人伫。做影片，你加影片，那是习惯用电脑来做，较少滴用手机啊剪辑影片。你正所收听的是爱点网，生活爱点。应该是这两三冬吼，较侪人流行过讲，我直接用手机啊来翕来录影，用手机啊内底应用程式来加影片，你可以当直接用手机啊来伫 YouTube 遐甲你的影片上传安尼。上大的改变应该就是讲，咱利用手机啊做些简便的、较简单的应用程式做剪辑，所以即马较侪人用手机啊去上传影片，安尼讲敢对？诶，对啊。所以咱今日要教大家，就是讲要安那伫咱的手机啊去设定咱 YouTube 的账号频道哦，频道。对，因为咱 Google 账号一定基本上是有啦。Google 账号，你的意思就是讲，咱若是要申请迄 YouTube， 就是爱用 Google 的账号嘛？对对对。白的袂使啊。你一定要有 Google 账号啊，个 Gmail 账号啊，你才有法度去成立你 YouTube 的频道。所以若是用 Android 系统，应该拢有 Google 账号。对啊，基本上拢有啊。啊，若是用迄苹果咧？苹果的话，基本上你若是爱申请一个 Google 账号啊。另外，搁申请就对啊。就是你若无 Google 账号，你搁一定还有一个 Google 账号。你才有法度入去 YouTube 的迄个应用程式内底去成立你家己的 YT 频道。所以一定爱有 Gmail。是啊。那不是 Gmail 要删。对对对。哦，不过咱今仔也不是要教大家安那申请 Gmail。嘿啊，是啊。一定爱。先有 Gmail 甲通啊，后一段是要爱哪申请咱的频道？对对对，基本上咱就是安怎，要哪成立，你就是
手机一定要有一个 YouTube 的 APP。哎，你要先下载哦。是啊，嗰你安卓系统基本上也是拢有。内底拢有，啊，不过有当时啊，大家拢找无伊去倒位。是，有当伊甲你整理去一个资料夹内底 ，Google 的资料夹内底，你爱入去内底找。哦。嗯。所以找应该是先甲迄找着。不过即马应该较侪人拢习惯看 YouTube 啦。嗯。所以 YouTube 基本上也是拢会偏开桌面。方便来看啊，虽然是有 YouTube 通啊看的影片，不过无一定讲是家己的账号去看，敢毋是？不过即卖手机应该拢是家己伫看。我像我那是去看，拢无先入去家己的账户。伊 YouTube 伊嘛无要求讲你一定爱登入。对啊，對你若无登入，你嘛是通啊看。哎，对对对，咱也是讲要建立咱家己的频道，一定都是要把咱的账号爱登入入去，先登入，甲同阿做申请，甲知影讲你是虾米人，对无？心知满点，这是爱点网，生活爱点。心知满点，这里是爱点网，生活爱点。今天的生活爱点要给大家介绍，就是我们要怎么用 Gmail 来去申请建立自己的 YouTube 的频道。因为现在很多人都有这个翕影片的这个习惯，开始都有了。嗯。除了翕影片以外，现在很多人也是都看阿靠的上，你要怎么用应用程式来简单来去剪辑影片，也有的是趣味的啦，搁有的是生活的记录啦，也是讲家己的一寡生活的过程，也来做一个剪辑、旅游编辑安尼。也伊即卖呐想讲，我若要分享上传去 YouTube 互看，不过介侪人翕翕者安怎，伊个家家是伫 LINE 内底传互人看，影片互看，但是你要呐有家己的频道分享互人看。予搁较侪人，除了伫赖以外，搁予搁较侪人，全台湾、全世界人拢看会到。你就是爱建立 YouTube 频道，有的是在咱的 YouTube 里头开一个自己的频道，你专属频道。要迄频道干哪哪里啦？迄电视几落台有无？要你有干哪滴开一个电视频道的概念感？而且嘛，他甲咱家己做诶做侪影片，啊，甲放诶家己咱家己诶频道内底。你啊，伊个会当甲分类，分类讲，我这是倒一个系列安尼，譬如讲趣味诶啦，是翕动物诶啦，翕风景诶，你会当甲分不同的系列。还是家族旅游啊，出国诶这吼，拢甲他分门别类。啊，有诶就是讲咱去。比如说有人讲赏鸟啊，啊无就去登山啊，无就跳舞啊，还是做什么活动，都是会甲伊做分类，啊就甲囥伫咱家己的频道内底，安尼会足困难的无？设立频道其实简单，咱个从 YouTube 的应用程式内底啊吼，你个点起你的大头贴吼，你的账号伊个入去了，你爱顶广起你的频道，你个点落了。一个是有三项，一个就是安怎设立你家己这频道的大头贴，佮第二个是安怎？第二个你看到的名称，就是你原本的 Google 账号的名称，但是你的频道名称你会当改，你们一定按伊的名称同款，所以你会当做修改。佮伊伫最近半年内底有提供一个账号代码，就是一个账号的英文名称还是数字的。混合的起来，最近才开放这个功能，不然你可以去做一个修改。最主要就是你这个名称加账号代码设定了，你可以起去建立频道，可以设定成功。
这里是爱点网生活爱点，随时掌握生活科技焦点。好，咱设立频道了后吼，是不是咱都将有讲的，就是咱有家己的频道以后，咱就通甲咱的影片做一个整理，都跟相簿同款，一本一本分门别类安尼甲伊建立起来。干有虾米爱注意的？一都成立频道了，有人会想讲，哎、欸，我若想要用 YouTube 来做直播。你频道都成立了吼，伊是无法度用手机啊来做直播，你一定爱订阅人数爱满50个人，伊才允准你用手机啊来做直播。50个人就会使啊？嘿，50个人，伊是有伊的一个门槛啦。不要，而且你的频道还要经过验证，不要验证了，爱过经过24点钟了，你才有法度用直播。因为直播啊吼，是你讲你会当透过电脑，譬如讲迄个直播软体来直播，手机也是无法度的，还透过电脑来做直播。所以无亲像 FB 安尼，咱开一个直播就直接都传输出去，伫 YouTube 内底也袂使。对对对，伊有一个门槛个对啊，毋是像你拄仔讲个 FB， 我只要账号一有，随时会当开直播。这应该都是因为以前咱用 YouTube 的时阵有直播无限制啊，啊因为无经过审核，拢有一寡较危险，还是较无安全的这影片流出来，啊用起哦大家看，所以唔够有这个保护机制，有够迄个限制啦，嘿。啊，咱的影片哦，其实嘛有较长的，佮较短，啊，即马敢唔流行短影片？有啊有啊，佮讲你频道成立了吼，靠读直播以外，你佮会当上传短影片，佮有上传你加好的影片，你佮会当家己自行上传啦。因为你上传了，你佮家己会当去设定，譬如讲你要公开还是不公开。伊个他设定讲，伊这影片是私人看的，还是讲你去互咱家己熟悉的朋友看，还是讲咱大家拢会当看，一个设定对吧？对对对，就是你到天会当家己去做一个选择，讲嘿，我到底要有啥看？咱的手机啊，咱的相片，咱嘛通做一个相簿。你那影片吼，一直甲存咧咱的手机啊内底。应该是做占空间的啦，对，啊，所以咱会当甲影片吼，甲放咧咱的 YouTube 内底。啊，不过是不是有当下有听讲有一只网红 YouTuber 啊，伊就是敢若犯了什么，还是去红检举，啊，一夕之间伊的影片都全毁了。哦，会啊，比如你违反了他的一些规范，有无？你可能会去红关闭呀，是讲去红下架。哎，安尼敢是无安全？咱来讲，咱的影片拢存咧咱 YouTube 内底。应该是讲，你只要符合规范，你卖讲去触犯到伊的规章，应该个基本上较无问题啦。所以咱的影片啊，存咧咱的 YouTube 内底，其实那是较保险的做法，就是咱嘛通将咱的影片存在云端内底嘛。对对对。有人讲，哎、欸，我会当甲影片上传去 YouTube 看，但是你要家己阁下载落来吼，是无法度的哦。画质会缩小，伊无法度你下载，譬如讲你1080p， 你下载可能变成720p， 伊个画面都无啥清楚，对对对对，模模糊糊。哦。所以一般来讲，就是讲你若要备份你家己的影片，同样也是上传到云端空间去看，安尼，还是讲你有一个外接硬碟当看，安尼是同好的啦。今仔咱介绍就是要用咱的手机啊去设定咱的 YouTube 的频道，啊，若是听无清楚嘛，袂要紧吼，你通啊伫网络上去搜寻咱的爱点网，爱心的爱，地点的点，网络的网，伫咱的爱点网内底。嘛有咱的影片，无迄啰相关的迄图文介绍，